你们都来了吗？没尝过我做的酸奶吧？大杯小杯，多种口味，和亲朋好友一起分享吧。工作学习累了吧？用小熊电炖盅炖一锅鸡汤犒劳自己，无需看管，营养美味。有小熊加湿器的房间就是这么水润，舒适湿度，轻松享受。有没有闻到家的味道？有了小熊电热饭盒，我每天都能吃到住家饭哦。小熊电器